不用担心，该准备的准备好了，你可以的。第二场比赛，选手们将在辣味上来进行比拼。这个辣椒水的味道，忽然让我想起了香千帆。嗯，就这么办。 林克松，你怎么那么有心机啊？你锅里的辣味水蒸气全都飘到我的鹅肝上了，本身辣度我可以降得更低，都怪你，你为什么要害我？你还真跟你爸一样，真的是有其父必有其女。结婚这件事情，你必须听我的。那万一我向楚林求婚，而人家不同意怎么办？同不同意是他的事儿，求不求婚是你的事儿。 我就不信你真心实意向他求婚，他会不同意。